王思聪旗下熊猫互娱破产拍卖，白起地摊。最近王思聪可谓频上热搜，先是有人爆出了他与新的绯闻女友田畴在一起的亲密照片，不久又被人爆出王思聪正在低价抛售自己的豪车保时捷918及兰博基尼 LP700，还被人拍到与前女友雪梨老公在夜店起冲突。没想到的是，今日晚间一则关于王思聪的消息再度登顶热搜。相信很早之前熊猫直播平台倒闭的消息就众人所知。就在今日，王思聪旗下熊猫互娱破产拍卖。其介绍到，经过上海熊猫互娱文化债权人一易通过将在6月15到6月16在淘宝网阿里拍卖破产强行清理平台进行公开拍卖活动。本次在阿里拍卖进行公开拍卖标的是其旗下上海熊猫互娱周边产品，包括抱枕、帽子、充电宝、自拍杆、一批手机壳等各式各样的定制周边产品，外部均印熊猫图案或者熊猫直播 logo， 单价从20元到2000元不等，更还上线了一批多件物品组合成为福袋的拍品，最便宜的51元起，保证金50元。